今年的高考新生太敢做了，考上大学说不去就不去了，直接给高校放鸽子。深圳职业技术大学29人拒收通知书，广东理工职业学院30人放弃录取。最离谱的是广东白云学院1477个被录取的学生直接玩消失了，全国算下来5000名新生录取后直接跑路，连本科院校都没能幸免。大学生早把账给算明白了，专业不靠谱，读了也白读。网友呢自嘲说，我当保安挣钱，供儿子上大学，儿子毕业后我俩成同事了。儿子上什么大学啊？理工大学。你上几年大学啊？今年24年。那这培养一个大学生，大叔得花多少钱？这4年？得来少哎。咱这个工得干啥的？没套的，200多块钱。现在大学生变的是，上大学要你交钱哈。上不上的也没啥用，我就不上也能进厂子，上完还得进厂子。家人们，我是真的后悔上这大学的，我真的有点破防，发现上这个大学是一点用都没有。因为今年大学学费又猛涨了，不管是公办、民办、普通专业还是中外合办，涨的都不止一点，最高一年甚至涨了几万都有。大学开始倒闭了，民办、公办这些垃圾大学已经开始倒闭了。广东省本科线今年只降25分，人数直接缺3万，好多大学根本没有人报。这回家长们终于清醒了。大家好，欢迎来到看大陆节目，我是美玲。久旱逢甘霖，他乡遇故知，洞房花烛夜，金榜题名时。这是古人心中的人生4大喜事，其中的金榜题名对应到当今社会，应该就是被大学给录取了。但今年呢，却出现大批准大学生集体拒绝上学的奇特现象。咱们来一起看一下。大学我们不读了，这个是昨天我们和孩子商量之后的结果。前2天刚收到录取通知书的时候，孩子知道学费那么贵之后，都出奇的懂事儿啊，又是给刷锅，又是给洗碗，又是给扫地。就咱当父母的都知道，孩子内心非常的愧疚。这一个录取通知书，让家长也焦虑了，让孩子也焦虑了。后来我们昨天就商量完之后，就说，咱这个大学就不去读了。其实说完那一刻，我发现我家孩子就像卸下了压力一样，就特释然了。这名女士的孩子还说，她的很多同学都放弃了民办大学，甚至是公办大学的录取通知书。咱们来一起看一下。前几天，广东白云学院发布公告，1477名新生放弃入学，超过录取计划的10%，太恐怖了。可想而知，其他差不多的学校也好不到哪里去。为什么呢？其实很简单，这种民办3本，说难听点，给钱就能上，还不如很多专科。关键是学校差劲不说，学费还很贵，每年3到5万，加上生活杂费，4年下来最少也要25万以上。说实话，真的不划算。更关键是，这种学校读出来能有什么就业前景呢？要打螺丝，还不如现在就去打。一转眼就来到了2025年的高考录取季，但在中国多地高校却都几乎同时遭遇了一场突如其来的拒收潮。根据不完全统计，中国现在已经有超过50个本科和职业院校都收到了大学新生明确拒签录取通知书的情况。那更惨的是，有些学校签收率竟然还不足60%。有人表示，现在大学倒闭潮来临了。我们来一起看一下。大学开始倒闭了，民办、公办这些垃圾大学已经开始倒闭了。广东省本科线今年只降25分，全省都缺学生，人数直接缺3万。就这样，这些大学还是没人报呢。湛江科技学院计划招7000多，实际只来1000出头，6个专业组空着6000多个坑，冷风都能穿堂过。这事哪止广东一地，全国都一个样。家长和学生早就不傻了。博主指出，当今大学嘴上喊着育人，眼里全是利润，老百姓起早贪黑的供孩子读书，结果换来个毕业即失业的坑。那么到底是什么导致曾经把全部希望都寄托在让孩子读大学的家长们集体破防呢？其实原因很简单，就是大学的尽头是失业，而中国高校的集体涨学费也是重要推手。据路媒报道，2025年中国已经有20多个省份都上调了高校的学费，平均涨幅高达10%到15%。
比如说像是上海、四川、吉林等高校的学费涨幅甚至达到了20%到35%。贵州大学本科专业学费从5000块涨到6500块，涨幅高达30%。云南大学学费从4200元涨到6000元，涨幅甚至超过了42%。北京工业大学的学费逼近9000块钱，而3本民办高校的学费涨幅更是严重。上海中小艺术类本科学费年费已经高达了4.3万元，南京传媒学院播音专业的学费也上涨1万块，一年学费就要将近5万块钱。研究机构智谷趋势发文指出，这么高的学费几乎等于一名在2、3线城市生活的普通职工的半年到1年的工资。那么对比起中共国家统计局的数据可以知道，2024年城镇居民人均可支配的收入中位数是49302元，乡镇居民是19605元。这表明大学生一年的学费就能掏空一个普通家庭的全年工资。有网友指出，不仅仅是学费，生活费、教材费、住宿费全部都在涨，真的不知道家长该怎么承担这一切。很多农民工干最苦最累的活，把辛苦挣来的血汗钱用来供孩子读书。这是山东鲁西南地区的农民工接受采访的情况。这还在上大学啊，现在在合肥上大学。上大学你应该给他花了不少钱吧？学费嘛，学费、生活费一年得5万块钱左右吧。一年我听这个大学的学费一年又涨到50%到60%。你讲这些农民的孩子还怎么能上起学？你去年跟今年到现在我还给他贷着款了呀，上学的学费3年下来也得贷个大几万块钱的。对，将近他一年是贷了1万6，其他的就是说不够我走家了，我有用给他拿的。很多农民工在工地上辛苦干活，有些人呢甚至要花几十万元供孩子读大学，但现实却是成千上万的大学生毕业后都找不到工作。5届的你们都找到工作了吗？其实我现在真的很迷茫，因为现在不是7月底了，我都还没有找到工作，父母就一直催，可是我也很没有办法。我这辈子做的最后悔的事就是上大学，好不容易考上大学，以为会苦尽甘来，没想到连份月薪5000的工作都找不到。我的毕业证、学位证彻彻底底沦为了一张废纸，我也彻彻底底沦为了别人眼中的笑话。现在掏空家里的积蓄供一个孩子上大学，得到的结果是什么？一张文凭，两手空空。我现在是失业在家，没有工作，这样的一个状态，对于2个打了一辈子的工的人来说，他们接受不了。也有很多大学生不得不去送外卖，这是一名毕业的男生去送外卖路上崩溃痛哭的场面。那也有很多农村的家长用血汗钱供孩子读书，孩子也很争气，考上了有名的大学，结果毕业后还是回到了农村。这是一名211毕业生的无奈的遭遇。关于前几天我不是发视频吗？我说我211毕业的，但是找不到工作，然后现在回老家了。但是我看评论区有很多人他都说我说质疑我说211毕业怎么可能找不到工作呢？无非就是我好吃懒做，还有就是眼高手低。我陆陆续续其实投了很多简历，最后都没有回响，就是没有获得一个好的结果。然后刚开始毕业的时候，我也是想着去城里大城市闯荡一番的，但是待了10天半个月吧，就是跟自己想象中的不一样，加上又经历了一些很不好的事情，然后我就想着干脆回老家休整一段时间吧。你花10个月的时间生了个娃，花20年的时间把他养大，花5、60万供他读书，花1000万给他买车买房，后来因为你没有关系找不到工作，孩子给你来了一句你没有能力，你生我干啥？有网友表示，念4年大学投资起步15万，上不封顶，毕业即失业，即使是有工作也是月薪3000块起的低收入工作。更多大学毕业生只能去送外卖，对大学学历的投资变得是越来越失去性价比。10几万的学历投资换来一纸无用的文凭，工作看的还是家庭背景与人脉。
越来越多的家庭在经济危机的当下变得清醒了。这几年因为本科学生毕业几乎等于失业，所以有不少大学生在毕业后选择考研。结果3年下来，就业形势更加恶化。这魔幻的一幕导致中国考研人数也是持续下滑。2024年11月，中共教育部公布的数据显示，2025年中国研究生入学考试的报名人数是88万人，比2024年下降了50万人。而且研究生报考人数已经连续2年下降，并且跌破了400万大关。这是一名研究生毕业后的扎心的经历。如果再给我一次机会，我绝对不会再读研究生了。当年我放弃了我所有的娱乐生活，把我最宝贵的青春都用在了考试上。本来我可以安稳地找一个5000块钱的大厂上班，但是呢，我不安现状。于是经过我这么多年的努力，我终于不用上5000块钱的班，因为我现在根本就无班可上。我的本科同学都已经涨到8000了，难道是我不够努力吗？美国南卡罗来纳大学艾肯商学院教授谢田表示，应该是跟这个就业的状况有关。以前呢，人们认为这个本科生就业不好，所以很多人说我要继续读一个硕士研究生。但现在看来，硕士研究生的就业也是个问题。中国人经历了让人不寒而栗的10年文化大革命，这不但造成了中国社会文化严重的破坏和人才知识的断层，也让很多怀揣梦想的青年学子被迫中断学业，到偏远贫瘠的农村接受劳动，荒废了学业。他们这些知青即使回到城里以后，也因为文化课跟不上而与大学失之交臂。那还有很多农村的学生在高考中失利，或是被人顶替名额，从而过着和当年大学毕业生天壤之别的生活。因此，中国人这些年来一直都在想办法让孩子上大学，即使是再苦再累，也觉得上大学是孩子的一个出路。但现实却总是让人感到非常的扎心。中国宁愿拿着百姓的血汗钱大肆援助非洲，供养非洲的留学生，也不愿意在中国教育上投入金钱。很多学生，尤其是寒门子弟，即便是勉强大学毕业，即使成绩优异，但在中共治下，百业萧条，民不聊生，工厂公司大量倒闭，他们很难找到一份工资高一些的工作。更有甚者，他们因为没有背景与关系，那些待遇优厚的工作机会被各种中共官员的孩子和亲属获得了，所以人们就看到了这样的现实。最能吃苦、最有上进心的中国家长们已经从现实中惊醒，选择不让孩子读大学了。李奥视频人李元华向海外的中文媒体指出，大家现在已经想明白了，拿一个不值钱的学历花这么多钱，还不如把这笔钱省下来，为自己以后的生活着落呢。因为很多人普通的公办教育学费都承担不起，更何况民办学校这种高收费了。2024年，中共对外援助大撒币高达1.28万亿人民币，超越了美国，居全球第一。李元华说，在一个中共大撒币想在非洲留学生投入那么大量的资金，它许多是政治行为，所以扰乱了整个教育的市场。再加上它经济的一种衰败，所以我想它这种教育产业化应该说是随时可以停摆，进行不下去。那么说起来呢，还是中共的倒行逆施，不但让中国经济严重恶化，也打碎了中国家长们与学生们的大学梦。好的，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请您记得点赞、订阅、留言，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感谢您的支持，我是美玲，我们下期节目再见。